小凯接下来要带我们去那个阳间没有的地方。主要是我看你们看到这个号之后，就没有对我这个穿搭有一些感叹感叹吗？还在纠结这个事情吗？我没有赶紧去阳间没有的地方啊。不是，我觉得大家可以欣赏一下这个今天特别准备的纯欲风穿搭。不要看了，赶紧吧。非常纯欲阳间没有的地方。等一下啊，我们去阳间没有的地方之前，先给大家表演一个保留小节目。这个是进擂台之后我刻苦练习的第二个重要的桥段。感觉你在我就努力的哎呀干嘛踩一个人踩一个边走边踩头，给我们表演破坏公物是吧？你要被逮捕的。我还要踩灯呢。你还欺负 NPC。 我不仅踩灯，我还要踩鸟呢。好的，现在小凯给我们表演的就是我们游戏中的飞檐走壁。还踩到谁家晾衣绳了？过了一条河，这边整体的氛围差了好多。因为毕竟那个时代我们国家还是处于这种动荡和战乱之中，其实除了开封的繁华呢，我们更多百姓是生活在一种困难之中的。刚才听到有人在唱歌，这个声音有点耳熟。这个歌叫做《乞怜之声》，我们的宣传视频中也有。它的词呢是来自唐末的一首诗，描述的就是民间疾苦。是哪两个字？乞怜之声吗？乞丐的乞，可怜的怜。所以相比 PV 那种欢乐的版本，我其实觉得我们现在听到的可能才是它正确的样子。这个听着好沉重啊。那我们走吧，小凯。是的，这边也非常的破败。我看到有弹幕有人在问直播还录播，我看到这句话了，我们是直播啦。我们肯定是直播呀。快走，我们不是要去看那个阳间没有的地方吗？阳间没有的地方有爷爷看守。我觉得得提醒一下就是直播间的观众朋友们，前方高能。大家可以先打一波弹幕。前方高能弹幕护体啊，3、2、1。怎么样啊？这我刚听到那句话，我开始担心，好可怕、不吓人吗？哎、王姐好捧场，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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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吧！王姐，我们就冷场了。这也不吓人吗？吓死了，吓死了！这张纸条，自寻空关，来去自便。你要去找空关，寻一个空关，睡一觉。这里也有哎。对。好，空关。要不再看一遍？别，赶紧。代价，你太高了。前面那个红门一看就有怪，你们喜欢往这种地方放东西。是的，打开那道门就会有危险了，所以我们一定要。小凯，赶紧给大家换一下我们的新武器，给大家展示一下。这次的新武器不介绍一下吗？对，这次我们为玩家准备了两种新武器，一种是陌刀，还有一种是双刀。换好了。陌刀这个词其实现代挺生僻的。其实陌刀唐代就已经有了，它被大规模的装备于军队里面，它的前身是汉代的一个斩马刀。对，它在我们游戏中的一个特色就是非常的力大势沉。现在小凯在我们装备我们的骑术。对，这个等一下都有妙用，也是表演吧。对，配这两个就好了。你是大家的老朋友了。老朋友，切一下。那我们冲进去，走咯。走，
混战。群怪。是哪个村子打扰老子伙计啊？先拉开距离。哎呀，怎么还破坏公物呢？哎哎，可以。大概一个多人点穴，帅不帅？然后来来来，一下我们陌刀的新技能。对，这就是我们陌刀特点了。死。我刚才有看到很多玩家在问陌刀的连招。陌刀点招其实很简单，最基础的点招就是先用 Q 技能套盾，然后进行一次吸聚。除此之外，小凯待会还可以给我们展示一下陌刀的动作。不是不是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要翻车，我要翻车，哎，锁定一下，哎，没关系没关系，不要慌不要慌，不要慌不要慌，再接个处决，来一个铁山靠，还有人，还有最后一个远程单位，等一下，吃个药吃个药吃个药，冷静一下冷静一下，一刀就没了，来胳膊肘，撞死了。可以，好功夫，来，你也过两招。任老三，任老三，来，注意我们的骑士，刚才摇铃了吗？叫学生说先杀这个池灵，他在控制这两只猴子呢，你得先把任老三给杀了。等一下，这两个连续的谢氏怎么了？是火药，火药，来，把人先摇铃锁定。开套盾，可惜。任老三，哎，再劈一刀，哎，处决技。任老三快不行了，再吸一波，再来一次。哇，这套好熟练，好帅啊！怎么你也跪着？来，再套个盾，小心别死了。哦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吃个血，吃个血。哎。吃个血，吃个血，吃个血，吃着了。这可以继续，血量健康。哪次买血射？可以可以，这样子切得很好，再来一刀。好小子，别来回合你。行了，房子里就没人拦你。有风。好，一言为定。我这个陈玉峰穿搭确实还行。这是一个非常有特点的时政单位，是哎，要特别小心他的盾牌。乾坤挪移，对，乾坤挪移，抓一下他，哎，但是那个盾没掉啊，那个教学上不是说乾坤挪移掉盾吗？可能是他手握的比较紧，还差点火候。其实是盾的血条还在呢。来，再来，再来一次，有本事再来，来，来一次，来，抓住他，可以，哎，可以了。哎，可惜打歪了，可惜打歪了，这个不太好瞄啊。哎，哎呀，我还错过一个处决，打过还是没有问题的。他已经没盾了。对，还是红光技能。哎，完成单刀状态。哎，抖刀术失败。还抖刀呢？来个七狙击。哎，好，这套好高，伤害好高。小子算个人物，去吧，你想做什么，这儿没人会拦你了。这就完了？这儿没别的规矩？切，生瓜蛋子，咱这儿的规矩就一个字，打。打赢了你就是规矩。我成这边的规矩了，所以我们肯定要去看看我们开场救下的那个女子了。在这儿，我还能。姑娘，你还好吗？我还有用，不去暗房。暗房？不听话的，去暗房。我们先把他安置一下。嗯。他说不去暗房，哎。那我就得去啊。一个小轻功就到了，走，哪儿来的 NPC 不去的地方？这不是作死吗？是吧？天生自带防骨，这就是暗房。这里面是住着个歌手，小心点啦！哎，先观察一下。哎，血条出来了，慌了，不要着急，不要着急，哎，没有。哦，哎哎哎哎哎哎，两个红光都能引起注意，我错了，哎哎，不行，我错了，这套好疼，
太有点猝不及防。江湖险恶，小心行事。不是，我其实是想卸掉的。哎，你可以换成我们的双刀来对抗他。但是手有点抽，刚才换双刀。对，毕竟木刀对抗这种灵敏性的单位不太好用，其实。那个怪用的也是双刀，哎，双刀的BP。我觉得这样吧，就是咱们今天直播嘛，然后立个 flag， 就是无论是我或者等会儿小齐谁死了，死一次我们就多送一个资格。可以啊，可以吧？没事没事，死不死我们都多送点资格。然后万一我要是没死，大家也别骂我。我说回刚刚的话题，其实他拿的也不是双刀，给仔细看他的刀的制式。还没仔细看，小齐看不清。太快了，等一下，你们又触发了这个成功的送守关员都救不了你。终于知道刚才小凯为什么要说那句话了，特别想送资格。大家不会骂我了，就是提前先给大家找个借口。然后我真认真了，认真一点，认真模式。好，偷袭。好，快走，小心，小心，好难卸啊。好痛！别，等我一下。来，又来了。谢谢。好。加盾，一个威胁技能要来了。切成双刀。完了。威胁技能。哎，好好。哦，卸掉了。哎。不要。要不再来一次？我再来一次。可以。我再来一次机会。我要是再死，行吧？咱们为了这个时间，就你来啊。主要是你今天坐我旁边，就是这个功能。切双刀。哎，不是，他进攻欲望有点强，我这一套打完就可以赶紧走了。走，专心卸他的技能，卸一个。哎呦，卸早了，按早了吗？按早了。很好，他不给我喘息的机会。完了。感觉这看得我也不能喘息。切换选手，没事，我来帮小凯。真是惨烈的战斗，太惨了。不是，今天这个是困难模式。对，困难模式。然后我们其实可以调简单模式，就大家。我们怎么调简单模式呢？不是，我说大家打不过可以调简单模式。对，大家不用担心，我们不仅有简单模式，还有。来，哎，先去吧。谢谢，哎，好。哎，原来是这样。我是一个求稳的选手，赶紧先喝口药。刚才就是红眼技能的蟹式反击了。哎，感觉。啊，太好了。守关员又出现了。其实刚没有聊到守关员他的作用呢，是可以免疫一次死亡。没有机会说。你也想送资格？对，我也是想送资格。你们这是用心良苦。不仅免疫了一次死亡，还能回复一点气血，看起来是没有，但是在这里好像没有什么作用。小齐加油呀！加油啊！生命力，足记忆，太虚了。哎，好，足补上一点。这个红色的是双刀的技能，可以多人点穴。哎，看一下，这个红色是双刀的强化状态。是的，确实疯狂的输出状态。哎，两个陀螺钻可以轻重击都增伤，并且还能有一点吸血，回复了一点点气血。哎，躲开了，再给大家。哎，最后一下，最后一下。哎呀呀！别浪！不能探刀。真别浪！啊，有惊无险，大家有惊无险的度过。我感觉我除了这套穿搭一无是处。我不敢跑了，我再也不敢跑了，别卖我，我不去人世，我不去人世。唉，怎么就叹气了？你可以的，先喝口药了。先喝口药再进。我觉得有点危险。等一下，我们是要去人事。是的。我这里还不是。
俩人，两个巡逻单位。看我用，小心被群殴。看你用什么？好用。哎哎哎，有老鼠，有老鼠。不仅有老鼠，你还染上鼠疫了。先干掉这两个单位。哎，可以，好，可以。小飞。没死，还差一点，套个盾，差一点死。哎，老鼠不打了，走。老鼠嘛，没必要打。嗯，快吧。刚才看到的鼠疫是疾病吗？啊，对，其实我们很多在现实中真实的一些动作呢，都会沾染上疾病。不过只要去找 NPC 治疗就可以了。或许多人的玩家也能帮我们治疗。是的，这还趴了个人。大家要特别小心这种野生动物。这里的下水道好大。对，因为开封它是一座巨城嘛，所以说它的下水道又深又多，哎，甚至里面可以住人。还有老鼠。又有老鼠。我来单挑。哎，哎，哎，在哪？螳螂钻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吓我一跳！死了。这老鼠还会钻地？死了吗？死了吧。继续往前。这儿有三个老鼠，三个老鼠就到了我表演的时间了，就是刚才王姐在外面看到的那个。哦，不错不错，效果拔群。效果拔群。还差一点。还差一口气。这其实就是刚我们聊到的奇术神龙吐火了，它其实在克制这种多毛的动物呢是非常有效的。对，不仅是这种老鼠，在对抗亲和的狼或者熊的时候也都有，往往有奇效。多毛若火。对的。哎，上头那个是不是没气儿了？大哥，这个有气儿啊，叼上去给少爷瞧瞧。喂，哭得再动听些。这一批批的哭的喊的翻来覆去就那么几句，看来他就是这儿的头领。小芙蓉真在这里，他一定知道相了。你学我能干活，这边人还挺多的，可以搞偷袭。哎，成功了。这个我们也是能学的嘛。啊，暗杀也是我们奇术的一种，也是可以在探索中获得的。等一下啊，静止了，小凯，等一下啊！等一个暗杀的时机，等一个时机，等一个时机，不要急，悄悄靠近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他还没有往返，哎，哎，等一下，快了，可以跳，小凯，死，好的，好的，哎，点朱密文去，一击毙命，对面还有人吗？哎哎，潇洒，这样处理来效果就很高了。前面还有暗杀吗？不用那么大点声，直接走吧，下面的怪就不用管了。下面人的，反正他看不到你。我哎，上个废物，干掉他！三个偷袭单位，埋伏了。哎，烟雾弹吗？好黑呀！等一下，上来就是等一下，是的，吃药吃药。毕竟五个帮的单位长时间居住在地下水道里，就练就了一副很好的听觉。把你的视力遮蔽呢，他们就会发挥出听觉的优势。他们可以通过听觉来辨别你的位置。哎，反正小凯看着打的也不错呀，小凯的听觉也不错。哎呦，哎，哇，漂亮！再来，漂亮！有人再来，不来了。小心带没了。哎呦，要玩脱了，要玩脱了，小凯。没事，喝口药吧，再喝口药吧。哎，英雄，就是这儿的头，你见过小福吗？小福，小嗯。哎哎，别打别打，我想起来了，果然他现在我们没抓住那小耗子。呸，小福看着人贼眉鼠眼的，怕是不安好心。小福是谁？再除了往里走也没别的办法了。小福是我们在开封剧情里面认识到的一个小女孩，我们来这个关卡里面其实主要就是找她。不过这段故事呢就比较长了，可以等玩家自行去探索，我们这里就不展开了。对，好吓人的。哎哎哎，快跑，鹦鹉，快走快走，笑得好开心，人的歌声，快跑快跑快跑！见我这么高兴吗？
前面还好多个。他还在后面打我。你看到前面了吗？好多个。看到吗？那边，那边好像有几个红色的。什么？虽然被打了。等，快走。走。哎，他看到你也很开心。前面还有好多。前面还有，在这里还有。传我的追随者，看一眼。我跑了。危险！我剁咬这么疼，危险！谢。把这边技能给打断了。哇！可以，一切是反击。诸法寂灭，还强化小孩，皆归尘土。继续输。好。但是小凯强化效果，但是我没血药了，怎么办？小凯血量很危险的。丝血反杀，精神拉，丝血反杀，丝血通关，丝血反杀。好，哎，你还有点丝血，还有谁了？没有，还，哎，你跳下去了，哎呦，不是，我后面是悬崖，我前面是锤子，左右为难。没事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这次你的血药就可以充足了。小钱，刚才看到有弹幕在问说，感觉配音不是很好听，后续是会优化的吗？啊，这个我们是肯定会优化的。其实之前我们也有看到玩家朋友给我们这种反馈，目前也是在逐渐的有计划进行提升了。好，我们回到这个 boss， 朱邪苦乐啊，其实只是个精英怪啊。我喜欢叫他鸟叔，因为他一只小鸟的宠物。可爱吗？可爱。但愿你说的是鸟。可以看到这个这些辅助，他的出招都是非常的沉重，他的动作相对慢一些。是的，刚刚又是被打断。看到他背上的光，看不清。只要离远的话，他就会用弓箭来攻击你。但是现在好像没有。我没有弓箭，我们还想用弓箭攻击他。偷偷瞄他一下。快点！记忆。我有机会看到弓箭吗？他接近了，快空了。再打一下。哎，我觉得或许有机会。乱杀，流水。再回要小凯。小凯，我想看他的弓箭。想看，他也不听我的。拉开距离，拉开距离。他的锤子比较顺手。快。三连夹。最后一下还挺远的。打断，再打断，谢，这个谢，再打断，一个普杀，谢，小心，哎，可以，感觉对面现在放出来的时候，能够把对面打进了七节，